声欢迎305班带来报告。各位评审同学，大家好，我们是305班。我们今天要介绍的主题是三星葱。接下来我为大家介绍的是我们的目录。第一个是我们主题三星葱，第二个就是简单介绍一下我们大纲，第三个就是介绍我们的农场及农场主人，第四个就是介绍我们重点三星葱，第五个就是我们参访后的心得。许多外地人来到宜兰，一定要到三星购买当地的特产三星葱。其三星葱的特色就是葱白长、汁多、甜味浓、不呛辣。当地也因此发展出许多特色小吃，例如三星葱油饼及三星葱蛋卷。接下来我们请郑佑来为我们介绍一下农场及农场主人。接下来我要为大家介绍农场及农场主人。这张照片是我们在农场及农场主人所拍的照片。左边那位男生是农场主人沈高南，右边那位是农场夫人陈燕华。我们所拜访的农场是燕华有机农场，它的主人是沈高南跟陈燕华，它所在宜兰县的三星乡，上面有农场的电话。这间农场的环境非常特别，它是使用牛粪及泥土，还有石头还有砖头所合成的。它的历史非常悠久，是一间非常特别的建筑物。燕华有机农场是全台湾唯一一间有机农场，它使用新费洛蒙来驱赶甜菜叶蛾，比其他使用化学肥料的农场还要好。这位农夫手中所拿的就是新费洛蒙，新费洛蒙里面主要是公的新费洛蒙，它主要是吸引母的甜菜叶蛾。那这间农场主人的葱连全台湾第一师傅吴宝春都拿来做葱花面包。接下来我们请佑成来帮我们介绍三星葱。再来我要来介绍三星葱。葱一开始来自西伯利亚，西伯利亚在俄罗斯。三星葱的特色就是葱白长、汁多、甜味浓，而且不呛辣。它的功能除了可以拿来食用以外，还可以拿来泡酒。更特别的是，冬天的葱还可以拿来做面膜。三星葱的特色就是葱白长，它比一般葱的葱白还要长。一般葱的葱白大概到7到8公分，但是三星葱的葱白却在平均有15公分以上。再我们请一凯来介绍耕种与耕耘的差异。接下来呢，我要来介绍的是三星葱的耕种方式。它的耕种方式呢，有惯性跟非惯性的差异。惯性呢，就是使用化学农药跟肥料来进行耕种的，亦有人称为传统农法。然后在此之后的农法都称为有机农法。然后这个贴纸呢是有机的认证。再来呢，它的耕种时间是1年4季都可以耕种，但是冬天呢是最好耕种的季节。那我想请各位猜猜看，哪一个是惯性，哪一个是非惯性？你说？对，左边的是惯性，右边的是非惯性。那它非常的好区别的是，它左边这边非常的就是整齐，然后右边这边是比较多杂草，就是有整理过跟没有整理过的差别。那这边就是有农药，这边就是没有农药的。接下来呢，我们请子轩来帮我们说种三星葱的困境。有机耕种的难处。有机农业本来标榜是一种低成本、低投入的永续农业，但是因为台湾有许多规定，所以它渐渐成为一种高成本、高投入的行业。接下来我要介绍的是病虫害的防治方法。甜菜叶蛾的幼虫是一种病虫害，而这间农场主人使用新费洛蒙来驱赶甜菜叶蛾的幼虫。这个就是甜菜叶蛾的幼虫。接下来我们请易贤来帮我们讲洗葱跟拔葱的方法。首先我要介绍拔葱。拔葱的第一步骤是
因为这样比较有实力。第二步骤是把手放在葱的最下面的部分，然后因为这样比较不会伤葱白。第三步骤是把它打起，这样完成。再我要介绍是洗葱，洗葱的第一步骤是先把葱一条一条的撕下，然后第二步骤再把它的葱绿洗干净，然后第三部分把它土冲干净，这样就完成。让我们请慧文帮我们讲一下它的参访。接下来我要介绍的是我参访心得。一开始还没参访的时候，我会觉得种葱很简单，但其实种葱并没有我想的那么简单。